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引力波测评》，我是雷老虎。大家好，我是农民犀利。那我们今天做的测评呢，就是对比一下几乎同一个材质、不同情形的一个对比。不是几乎了，就是、完全一样也不是几乎了，完全一样。我们来重复一下这个配置吧。其实仔细看我们之间的朋友都知道，这两把马丁墨产。一个是 D 型，一个是000型，对，也是我们比较常见的 OM 情形、嗯、那么它的这个情境是它很多墨头贴起来、嗯、然后通过机器 CNC 裁剪成了一个这个情景啊，所以你会摸到很多瓷瓷、嗯、翻过来这个是混合乌墨，对，所以混合乌墨的意思就是说是那种再生木嘛，对对对，然后琴桥也是、嗯、面板呢都是非常密麻的这个云杉、嗯、背板呢都是毛耗根桃花心木，对、嗯、不能说毛耗根，说毛耗根你都到人喷，是一个面板的配置啊、哦、对，我们上次也说了它的一些缺点和优点，大家可以去看我们之前的节目，它的声音也除了小以外其实都还好，它的优点是低音足，声音特别的干净，对对，这个是马丁的很大的一个优点，独门秘籍了、嗯、对，缺点就是在它的这个琴颈和有一些琴的制作工艺上会缺一个这种很奇怪的角，我感觉应该是琴颈仰角的问题、嗯、可能是。好，那么这个问题希望有关部门看到可以给予解答或者更正一下、啊、OK， 那这两把琴都是来自南宁市部落琴行的琴，都两把都是新琴，我们是拿回来测试的，就是厚着脸皮问别人要的。那么如果大家喜欢这两把琴的话呢，可以找我们购买，我们有折扣，或者找他们购买也行吧。我们现在来弹一曲 OK 居家的1645，嗯，相对还挺久哦。有什么感觉吗？感觉这把琴没有那把长，是吗？这是我个人的一个感觉。哦，他们还有一个不同，就是他们这个弦长不同。嗯，弦长不同，他们这个筒的厚度不一样。哦，是。对，低型的筒的厚度会稍微厚点 ，OM 的就会薄一点点。嗯嗯，但他们这个提面
是非常足料，应该都是一样厚的，基本上感觉是一样的，而且很厚。那我的感觉就是我在弹 OM 的时候，我其实听不太到底的声音，但是我弹底的时候能比较清晰的听到 OM 的声音。地心琴可能是因为它这个腔体从这个视觉上面就已经比这个 OM 琴型大很多很多了，那么它里面的声音会绕很久，所以它的这个低频会更低一点，这个中音会少一点，高频也算有一些，就比较适合扫弦嘛。那大家都知道底比较适合扫弦，我感觉是它扫弦还是挺舒服的。对，那 OM 琴型我个人感觉就是它这个琴型，我第一次知道是从 John Mayer 的那个地方知道，所以这把琴应该是比较适合一些比较明快的一些指弹上面的一种风格，因为它的这个低频没有那么重，然后它的中频和高频，特别是高频就特别特别的亮丽，这个是比较好的。那我们分开再单独听一下这两把琴。这把琴弹起来比较踏实一点，感觉就是频段比较满一些吧，特别是中低那部分会让你觉得比较稳，那个声音。那我们今天这个主题呢，就是这个筒型不一样，会有什么样的一个音色区别？大家弦长也有一部分，大家都直观的了解吧，听到这两个音色以后，那么你觉得有什么样的？首先你刚才说了很多音色上的一个区别，对吧？就是说他们在频段上面的区别啊，还有跟我们感受到的延音上面的一个区别。我觉得他们就是拿起来就是手感和这个握持舒适性的那个感觉，你觉得哪个会比较舒服一点？我觉得 OM 会自如一些，因为这里因为小，所以而且它这个腰很窄，所以你这么扣着或者你弹奏的时候就很踏实搭的地方。但是我觉得地心因为屁股比较大，所以你可能有时候会这么卡一下，特别是如果说你弹一些指弹的话，你可能就不好动手啊或者什么什么的。我认为也是，好像 OM 型要比较的舒适一些，对，自如一些，可能对我们的亚洲人的身形来说吧，对吧？对对对，如果你是1.9米的人可能这个会更舒服。总体来说我觉得这两把琴都是偏小的。对，我个人感觉是，我感觉应该是41吧，标准的41。我感觉会偏小，跟我在印象中的梅禅好像。我感觉可能是它这个角度上面，它有一个圆弧的过渡，可能产生某一种错觉，视觉上面的错觉。而且拿起来说实话也没有那么的，也不沉，对，也没有那么的厚重的这个感觉。就如果你特别喜欢弹唱的话，我觉得可能这个D还是会舒服一点。但是你什么都玩一点，然后又觉得这个握持，就比如说抱的那个舒适感要求比较高的话，OM 型可能会更合适。就我个人认为 OM 型应该是最好的选择。因为 John Mayer 选择了它是吗？对，这第一就是初见吧。初见，你们那个薄点的薄片。我只有引力薄薄片。牛逼。那你看比如说我们扫弦吧。我九美的那么大个，他为什么也会选择这种比较小的琴？可能是受 Eric Clapton 影响吧。Eric Clapton 也是有签名款的那个00系列，所以我个人是不太唱歌的，所以我感觉他是烧起来，他的频段会特别特别的满，是这种感觉。这个不满吗？我觉得这个
这个不是特别特别的难吧，就是我总觉得它是凹的，就像一些比较传统的芬达音箱一样，有点凹。我就感觉它也可能是因为弦的问题，嗯，就感觉它低频都特别多，但是如果你去扫高音弦的话好像不太能出来，可能是因为盖住了。其实这两把琴都特别特别简单，你要去抠它一些历史啊，我觉得都没必要，但作为一个墨西哥产的一个琴，嗯，然后在这个价位我觉得其实是值得购买，至少它的音色很干净，嗯，很正。对，是这样子。当然5000块钱大家可以有很多很多的选择，嗯，比如说很多国内品牌或者一些欧洲或者日本 PIS 啦，对，然后甚至是他的这个竞争对手比较大劲的泰勒，嗯，也是有非常出色的琴，包括艾宾兹啊，嗯，对吧，嗯，芬达现在也开始对进入这个市场了，嗯，那么觉得大家就是选一个品牌吧，大家喜欢对大家对哪个品牌有信念是这样子，嗯，没有错。马丁应该信念不少啊，嗯，对，这个标志1833放这里很有说服力。对，感谢大家收看本期的盈利播。